大雨过后，裂果问题让人头疼不已，如何预防和补救？快来听听专家的建议吧。想要预防裂果，首先得让果皮更厚实有韧性。在葡萄膨大中后期叶面喷施糖醇钙，能让果皮更紧致有弹性，减少裂果。大雨前2天浇水，让根系提前适应土壤含水量的变化，并开引导沟排水。大雨前后别急着摘心抹插，保持新梢生长，同时雨前就可以锄地断掉表皮根。别忘了调节葡萄结果量，套袋前疏穗、疏粒、掐穗间都得做好。管理上，葡萄上色软化前保持土壤湿度，上色后人为减少土壤含水量。葡萄一旦裂果了，得迅速剪掉扔掉，减少传染源，同时用甲硫乙酶微悬浮剂、硒酰嗪霜唑示意，苯甲密菌纸筒好处理果穗，避免病害侵染。地面也要喷施秀腈菊酯和孵虫胺，防止苍蝇传播病菌。裂果问题不容小觑，赶紧试试这些预防和补救方法吧。如果你还有其他小妙招，别忘了在评论区分享哦。